春天有桐花被风轻轻地吹动，慢慢地掉落，路上铺满的油桐花瓣似乎像一条洁白的地毯。十三间一根根翠绿的树枝挺直地站立在竹林中，如诗如画的青山仿佛使人走进山水画里。山下田里的幼苗悠哉地摆动，雪白的白鹭丝自在地飞过稻田，而庞大的火车缓缓地开过山谷。海边美丽的牵牛花开满沙地，微风轻触紫色的花儿微微扭动，纠缠成一串的牵牛花似乎正晒着日光浴。夏天金黄色的稻田里有可爱的稻草人，远看后面有一座座的高山，近看有一颗颗金黄饱满的稻穗，还有美丽文雅的白鹭丝在田里散步。下午蝉儿们吱吱喳喳的叫声，就像在播放交响乐一样，一起迎接夏天的到来。美丽的夕阳下，海浪奋力地拍着岸边，游客抱着长长的冲浪板准备下水耍帅。秋天田里的玉米就像一颗颗金色的宝石，天上一只只的鸟开始飞向远方，城市的人行道上开满了金黄色花瓣的台湾栾树，掉落的叶子就像满地黄金，河边满花摇头晃脑，就像在和风说话。高雄港里一艘艘的船开出港口，准备出海捕鱼。海浪拍打着豆腐岩坚实的背，好像在帮他洗澡。冬天，美丽的太平山日和像人潮般的飘来飘去，像在赶火车一样，悬崖上有很多汽车来来往往，有如猎豹在奔驰。悬崖下的海浪正快速地拍打冬天的旋律，冬天青绿色的稻田有如一幅画。田边的湖里，一株株的莲花慢慢的枯萎，就像人生一